家珠宝公司哦，那么请的这个柜姐没有想到本身是一个内鬼，因为呢他们在百货公司要撤柜的时候，负责人去盘点珠宝，发现怎么有144件不翼而飞，价值将近3000万，所以警方调查怀疑说呢应该是有问题。再加上这时候其他分柜的店长就说，他们曾经听客户提起过，像一个李姓柜姐以一折的低价买过他们的祖母绿钻戒。警方传讯这个柜姐，她坦承这2年多下来陆续以贱卖珠宝的方式获利200万。闪亮的钻戒还有翠绿的翡翠，搭配特殊的造型设计，国内知名的珠宝商推出了产品请柜姐贩售，没想到这名柜姐却坚守自盗，偷了100多件钻石珠宝。销售 A 商品，可是他是补 B 商品回去，那账面上其实是看不出来他在商品上有做任何的手脚。今年3月，负责人盘点发现大批的珊瑚、钻戒、对链以及翡翠，共144件商品不翼而飞。其中最高价的是358万元的祖母绿钻戒，失窃总值2942万元。业者怀疑是内贼所为。客人是到柜上看商品，然后看完商品后，他就价格另外跟客人谈。警方着手侦办，加上其他柜姐曾听客户提起，向某一位柜姐一折的价格购买祖母绿的钻戒，远景传讯也确实在他的住处收到20多件等着脱手的珠宝。就是他讲的时候是说他因为当初是卖错价格，可是因为他在公司其实已经待了3-4年多了，那基本上应该不会有这样的问题。销售商品本身就会有一点收成，可是他自己又把这个商品销售出去以后，他又把他有的变换成现金。见纸包不住火，李姓柜姐供称曾看错价格，把200万的珠宝以20万元售出，为了弥补亏损，才会以一折的贱价陆续出售近3000万元的珠宝，获利200多万，却已经花光殆尽，最后遭检方起诉侵占。记者黄小琪、戴威佐高雄报道。